我是艾可。今天是端午节，大家都吃粽子了吗？小时候常听母亲讲，用毛豆杆烧灰做的碱水粽很好吃，金黄软糯，不加糖也甜甜的。今年的端午就和大家分享我最喜欢的粽子——碱水粽。先是找到合适的草木灰，稻草或茶壳都可以。准备一只滤网，下方垫一个盆，把稻草灰装入过滤袋铺平，均匀淋上开水，滤出的灰水静置30分钟。用手指蘸一下，已经有淡淡的清香。取出上层澄清的部分，冷却至常温。把洗净滤干的圆糯米放入澄清的碱水中，浸泡30分钟后滤干备用。新鲜粽叶用清水煮5到10分钟，捞出后在冷水中浸泡。今天我们包2款碱水粽，一款苏木粽，一款豆沙粽。先把苏木修成细条，豆沙馅揉搓成型，冻成硬块后备用。准备就绪就可以包粽子了。在碱水粽中包入苏木是很古早的做法，取一片粽叶折成漏斗状，舀满糯米，中间放一条苏木，把米压实，用粽绳将粽子捆绑结实。包豆沙粽的时候，先用糯米铺底，放入豆沙馅，再铺满糯米。包的时候注意不要让米粒露出来。包好后，用粽绳扎紧。准备一锅清水，包好的粽子入锅煮2个小时。关火后继续浸泡到冷却，就可以拨开享用了。煮好的苏木碱水粽，金黄的糯米中会透出淡淡的殷红，口感黏糯弹牙，淡淡的碱味，还有一丝回甘，蘸着白糖或桂花酱吃最妙。碱水豆沙粽 Q 弹的外层和细腻的豆沙十分般配。碱水粽真的很神奇，稻草的灰烬做成碱水，浸泡稻米包成粽子，发色富香，物尽其用。大家端午节安康。